무엇무엇에 그치지 않는다, 그것보다 훨씬 넘는다 라는 뜻을 가진 不知를 드라마 대사로 배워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6개의 드라마 대사를 원본 2번, 해석, 자막 2번, 본 후에 각각 6번씩 반복해 놓았습니다. 듣기를 연습하실 분은 정상 속도로, 말하기를 연습하실 분은 0.75배속으로 큰 소리로 따라하시면 되겠는데요. 해석이 필요 없으신 분은 외우기서부터 보시면 되겠습니다. 외우기 영상이 어디 시작하는지는 아래에 표기해 두었습니다. 최신 중국어 뉴스로 시사 중국어 공부를 하시고 싶은 분은 중국어 뉴스 인강 screenjunggo.com을 방문하시고 HSK 6급 정도의 실력을 가지신 분이라면 드라마와 뉴스로 하루씩 번갈아 수업하는 이형란 강사의 스크린 중국어 화상 수업을 들어보셔도 좋겠습니다. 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可是后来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的，而且不止一个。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可是后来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的，而且不止一个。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그 시절에 내가 막 처음 경기에 참가했을 때 우리가 잘할 거라고 생각한 사람은 없었어. 그것을 后来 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拿,而且不止一个. 하지만 나중에 전국 총 우승자는 여전히 우리였고, 게다가 한 번에 그치지 않았지. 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可是后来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的，而且不止一个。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 可是后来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的，而且不止一个。唉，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唉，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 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 내가 만약 큰 집딸이었으면 지금 먹고 쓰고 입고 하는 것들이 지금보다 시시하게 조금 좋진 않았을 거야. 굉장히 많이 좋았을 거야. 약간 좋은 것에 그치지 않았을 것이다. 여기에 더는 정도의 더지요. 你就别做白日梦了. 되지도 않을 꿈 깨. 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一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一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당신은 제게 있어서 나아갈 길을 이끌어주는 그런 사람일 뿐 아니라 저의 귀인이기도 합니다. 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회사에서신에너지라고하는이분야의업무를진행해서나의시야를넓혀준것에그치는 게 아니라 저로 하여금 더 의미 있는 일을 볼수 있게 했습니다. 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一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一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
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그순간에나는정말그가하늘이나를구하라고보내준신같았어笑什么呀？왜웃는데？我看在小姐心里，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제가보기에아가씨마음속에서그도련님은하늘에서내려온신이라든가뭐그정도로간단한것같지않습니다그것보다훨씬더큰의미를가지고있는것같습니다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看哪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吧啊看哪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吧啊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我看呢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내보기에는너희는이대단한미녀의남자친구가어떻게생겼는지보고싶어서그러는거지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吧내추측에나혼자만보고싶어하는것같진않은데看哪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吧看哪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吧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사회적인지위가좀차이나는사람과연애를하는중입니다去香港就是晋升啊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了我觉得我跟梁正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홍콩으로가면그건순진에해당하는거야그러니까거리상으로만가까워지는게아니고나와梁正贤의사회적인지위차이그것도그렇게크지않게되는거라고생각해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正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当年我刚打比赛也不被人看好可是后来全国总冠军依然是我们的而且不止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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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哎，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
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哎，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哎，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哎，我要是大房的女儿啊，现在吃的、用的、穿的，可比现在好的不止一点半点。你就别做白日梦了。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您不只是我的领路人，还是我的贵人。公司开展新能源这块的业务，不止拓展了我的视野，也让我看到了更有意义的工作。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那一瞬间，我真的觉得他就是上天派来搭救我的天神。笑什么？我看在小姐心里啊，那位公子肯定不止天神那么简单。看呐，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看呐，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看呐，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看呐，你们就是想等着看看大美女的男朋友长什么样吧。哎，我猜不只是我一个人想看啊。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吗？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去香港就是晋升呀，那
不只是地理位置上拉近了，我觉得我跟梁振贤的差距也没有那么大了。